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人生最重要的四种能力 90% 的人都没有。前段时间呢，各省高考成绩陆续公布了，有人欢喜有人忧。有的考生因为超出分数线而喜极而泣，也有考生因为没有达标而沮丧不已。有位考生在网上讲述自己的情况，刚看到有人考了723分，我正好相反考了237分。虽然本来也没有抱什么希望，但是看到两个分数间的差距还是感到特别难受。深以为然，很多人在意成绩，将它与自己的命运联系在一起，总认为成绩的好坏决定着人生结局。他们将高考作为改变命运的敲门砖，希望以此走向另外一个截然不同的人生。可人这辈子呢，高考可以改变人生，却无法真正决定人生。成绩可以划分好坏，却无法决定命运。过怎么样的生活，达到怎样的成就，拥有怎样的人生，靠的是不断的拼搏，而不是一次考试一个分数。俞敏洪曾说，运气永远不可能持续一辈子，能帮助你持续一辈子的东西只有你个人的能力。人这一生想要成就自我，就必须拥有这四种能力。一，别让欲望掌控人生。耶胡达·阿米亥在《人的一生》中写道，人的一生没有足够的时间去完成每一件事，也没有足够的空间去容纳每一个欲望。人们时常抱怨生活的不公，但却忘了现在拥有的一切对于有些人来说呢，已然是奢望。人这一生处处充满欲望，时时陷入欲望。如若不懂得自我克制，舍弃无谓的贪念，只会给自己招来无数的祸患。作家孙瑞曾在书中写道，欲望就像发面，时间越长，膨胀得越厉害。因而对我们而言呢，难的不是改变命运，而是满足现状。万事万物自有其规律，懂得克制，不被一时的欲望所迷惑，是一个人最该掌握的能力。一间寺庙中，新来了一位大和尚。一日，老和尚吩咐小和尚和大和尚一同去山下挑水。大和尚心想，作为一个刚来寺院的新人，我一定要好好表现自己。于是挑了满满两桶水。他看了看身边只装了半桶水的小和尚，以为他在偷懒，内心满是嘲笑。小和尚虽然看懂了他的言外之意，但却并未说什么。结果呢，回寺庙的途中，大和尚因为水桶太满，一路晃晃悠悠的。还没走到一半呢，水已经洒了一半了，还因湿润的路面而滑倒，仅剩不多的水也全部洒了出来。再看一旁的小和尚，气定神闲地挑着两个半桶水，顺利地完成任务了。欲望无穷尽，克制在人心。一个人拥有欲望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不懂克制，让欲望凌驾于理智之上。凡事有度，过犹不及。懂得克制，适可而止，人生才能活得轻松，过得充实。就像网络上的一句话，假如人能够遏制住自己的种种欲望，过着无求的生活，那么他才算主宰了自己的生活，掌握了自己的命运。说的正是如此。二，放下执着，接受现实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人生之路，很多人很多事，不是付出就一定会有回报，不是竭尽全力就一定能够如愿以偿。凡是努力追求却不强求，不让自己留有遗憾，也不对结果太过逞强。有句话说，得之我幸，失之我命。是自己的跑不掉，不是自己的求不来。那些得不到的，你失去的，不必逞强，不必挽留，学着接受，尊重现实，才是对人生最好的回答。著名教育家夏勉尊先生一次去拜访弘一大师，就餐时，夏勉尊见弘一大师只吃面前的咸菜，从不加取其他菜肴，便问道，大师，您一直吃咸菜，不觉得它太咸了吗？弘一大师回答说，咸有咸的味道，挺好的。
就餐后两个人坐在一旁喝茶，夏勉尊看到弘一大师只喝白水不饮茶，又问道，需要给您加点茶叶吗？您日常只喝白开水吗？弘一大师说，白水虽然平淡，但是淡也有淡的味道。人生就像是这咸菜和白水，咸淡自有味道，万事皆有结局。太过强求，最后只会伤人伤己，得不偿失。不争不抢不计较，不是不在意，只是不强求。因为明白自己的努力，所以懂得放下执着，接受现实，也接受现在的自己。曾看过一句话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都请安静且愉快地接受人生，勇敢的、大胆的，而且永远的微笑。人这一生最难做到的，不是牢牢抓住，而是接受现实。接受事实的无法改变，接受努力后的没有结果，不过分强求，不耿耿于怀，是与自己和解，也让人生更加淡然。三，定期自省，清理内心。古人云，小人无错，君子常过。人这一生，我们会遇到很多问题，也有犯错之时，不因一时过错而陷入迷茫，懂得自省，在错误中成长，人生才能不断进步。关于松下电器创始人幸之助先生，曾有这样的一个小故事。有一次，一位下属因自身经验的欠缺导致一笔贷款难以收回，松下幸之助知道之后呢，十分生气，当着所有人的面狠狠地骂了下属一顿。但是事后不久，松下幸之助就后悔了。作为管理者，贷款的发放要经过自己的审核签字，那位下属呢，不过是执行者，现在出了错却让下属承担责任，实属不该。想通之后，他马上给下属打电话致歉。恰巧当天这位下属乔迁新居，松下幸之助知道后呢，立即登门拜访，帮助他一同搬家。一年后的这天，下属收到了松下寄出的明信片，上面写着这样的一句话，让我们忘掉可恶的那一天吧，重新迎接新一天的到来。看到松下的亲笔信，下属十分感动，他之后的工作中也更加认真负责。古往今来，能成就大事者无一不懂得自省二字，只有认清自己的错误，才能从中汲取教训，自我成长。情感大师涂磊曾说，人类最伟大的力量不是创造，而是自省。定期自省，时常反思，才能不断的自我审视，改善错误，才能更加明白自己的需求，了解真实的自我。人生之路没有捷径，想要获得成功，唯有不断的完善自己。正如高尔基所言，反省是一面莹澈的镜子，它可以照见心灵的污点。不要低估自省的力量，学会从自己身上找原因，是一个人更高层次的修养，也是人生中最不可缺少的重要能力。四，不把自己当回事儿。在知乎上呢，有一个热门话题，说什么心态是需要刻意练习的。一位网友回答说，不把自己太当回事儿，因为我们都不是世界的中心，地球少了我们照样转，公司没了我们照样营业赚钱。生活中有太多自以为是、狂妄自大之人，他们把自己呢当成世界的中心，对他人的生活指手画脚、品头论足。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，用自己的尺度去衡量他人生活，到头来只会是一场笑话。人生在世，千万别太把自己当回事儿，因为人生最大的挑战，从不是超越他人，而是战胜自己。苏轼是一个十分傲气之人，他饱读诗书，自以为是文学大家，所以从不把他人放在眼里。一天，苏轼走在田间小路，看到迎面走来一位飘着泥淡的姑娘，两个人互不相让，一时僵持不下。过了一会儿，姑娘提议，不如这样，我出一上联，如果您能对出下联，我就给您让步，怎么样？苏轼点点头，姑娘看他同意了，便说，我的上联是一旦仲尼挡子路，
苏轼一听，心想子路儿子的路太气人了，转念又想子路那是孔子的学生呀，他东张西望，百思不得其解。周围农夫见他一阵慌张的样子，不由一阵大笑。情急之下，苏轼对了一句，两旁夫子笑颜回。话音刚落，又惹来一阵笑声，而苏轼也为自己的行为感到惭愧，自觉为这位姑娘让了路。泰戈尔说，这个世界上最容易做的事儿就是指责别人，最难做的事儿啊，就是认清自己。真正有能力的人从不会贬低他人，高看自己，也不会因为一点成就就骄傲自满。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。人生路上，只有做到不把自己当回事儿，放下身段和面子，才能让自己走得更远。一个人的能力决定了他的人生高度，人这一生成就的大小，从不依靠身份地位，也不依靠天分智商。所谓的外貌、家世、智慧、父母，它都是锦上添花，却不是人生必需品。它可以帮人一时，却无法帮人一世。想要获得成功，最重要的是对自己保持苛刻的能力，懂得克制欲望，而不是成为欲望的奴隶。学会接受现实，与自己和解，不留有遗憾，也不会自我勉强。让自己养成自省的习惯，定期复盘自我成长。别把自己看得太重，放下所有，人生才能走得更远。你要知道，人这一生所走的每一步，所做的每件事儿，都在影响着最终结局。人生之路，愿所有人都能养成这四种能力，成就自我，行稳致远。明天同一时间，我们不见不散。